佛爷哥相信自己，自己要 C 一把卡萨来感觉了。现在都不用想，微博机都不用想，哎，我后期 C 不了 ，C 不了。你前期把把被虐，你还合着后期呢？现在就想着怎么把游戏玩明白，怎么能度过到后期？前期优势慢慢度过到后期。这里下路想过来蹲一波，直接来蹲一波，因为下路这波线非常危险，而且 AD Alec 是没有闪现的。杀辅助的这波，一勾没勾到，直接交闪，有机会闪现，没有钉子啊，要硬来吗？硬来，硬来，拿到一血。小虎这个 TP 很关键，但是克里斯普关键一勾没中啊，不然不用交这么多技能的。只能说，我感觉锤石走到他嘴巴里，走到嘴巴里面没勾到呀，很可惜啊，不然小虎闪是不用交的。今天勾怎么这么软啊？怎么感觉连续三把的钩子英雄真有点偏软啊？对。小法师来游走，烧小法，不过惹赛有闪 ，Q R 直接被秒。只能说太果断了 ，Q 闪加 R，、啊、再加点燃。刘劲松一勾，但就感觉把自己杀了呀！这红白刀往前勾啊，自己要死了，有视野的呀。这波 W 闪，欧文这一勾很漂亮。四个人打两个，被打了个一换一，羊之血，龙流西亏。掰开受不了了，掰的可以，热赛给没中，热还好，卡萨在附近帮助热赛收下这个人头。大摇大摆走进来，知道你打野，哎，勾的还不错，大招定制，大羊劈灯笼点，维鲁斯闪现羊剑烫了什么？一些点燃，杀的非常勉强啊，看看后续能走几个。卡萨被勾到，卡萨没有闪，小法师大招闪现灌死，刘金忠这里也死，杀的太勉强了呀，一换二，血羊之大羊盔闪现想锁住老壳，老壳有点远没锁到，距离不够还好，但是贴石，哎，卡萨死了，死透了，死透了，那死了呀。怎么换线换得很漂亮啊，直接悄悄咪咪换到上路来，没有任何人侦察到，五刀也不少，经验也差不多。哎，这里小虎，哎，欧文没闪，要杀欧文了，欧文没闪，直接硬流，那欧文是必死无疑了，给赖德吃个头，等二先锋能顺利拿到中路线也要守，拿到先锋还能拿小龙，看二先锋想不想争夺啊？凯兰是有闪有大的，搞不好是有想法的。都在往这边靠了，奎章提没贴，是四打四，是三打四。微博机要记了。哎，勾的不错。哎，是动。凯，减被动躲了凯兰大，刘金松，刘金松，要交了呀！以为是五打四，实际上是三打四啊。以为 BLG 不要了。卡萨二杠零打成二杠三了都，不要这个小龙，我直接开你中二塔。妈老巢不要了，妈老巢没了，小龙换两个打，亏到刘希。不还能转一下吧？别搞啊！喂，真要转一下了呀？转一下无所谓。老巢都放给你，妈不需要老巢，老巢有什么用啊？你说你选奎章提，奎章提 BN 有那少说能数一只手数过来能杀，强杀 BN， 硬动 BN， 好动了 BN， 这波还不错，但是上路没兵线，点不了塔，自己中路线又被推，要回去守中路线，那这波回合到此结束。你们只有两个哎 ，BOG， 哎，才有啊！对，熏过来，被孩子被炸到，啊，流汤，完了呀！这一波我只能说两个字：流汤。哇，说实话，
我也想送刘青松两个字，自然。他今天玩的很自然，那个钩子没中过，好像基本上流汤了呀。上路还想来做蹲伏，哎，这一波好像有机会牙膏要来的，想利用这波兵线看看有没有哪个小丑。但其他人没露头啊，得看刘青松的钩，得看刘青松的钩，送过来的钩应该没走位的钩，这应该能够啊，玩不了，记了呀，这没抓到自己都得死。别人没有闪也没有大，哎，不好说，哎，不好说啊，你有闪没大，要不算了，要不算了，就钩子一直空，然后就发毛了，真的发毛了，勾不到人了，真发毛了，完了，死，结束了，游戏结束了。打野在意是大龙在意打，怎么办，勾墙能勾到吧，被勾下来了，结束了，兄弟们已经结束了，微博记可以备战夏季赛了。这里有机会吗？别人好像能感觉到，别人直接被秒。说实话，这心态已经是……我说实话，不敢往前去勾人了。刘青松已经……你看看我们看的多难受，场上的选手比我们还难受。这欧文就在嘴巴里面装呗，就在嘴巴里面装呗。弄他！不是，老子把游戏不玩了，必须杀你。好，这样 BI 欧文再送一个，已经玩上玩得很开心了。特里斯普来感觉了吗？没感觉。大招绑没绑到。追呀、啊、追呀、啊、追呀、啊、追呀、啊，肯定追。追呀、啊，已经都打成这样了，赶紧提速啊！就是、追呀、啊，要不你把我杀了，要不我把你杀了。德赛先过来扛一轮伤害，大招锁头。三个。掰开一个，自己被秒吗？掰开一个，自己没被秒。艾勒克三个人在打五个人，艾勒克的武器不错，影液。艾勒克要五杀了吗？艾勒克没闪，艾勒克嗯。哇！进化解解了全死。哇！四杀，要不把我杀了，给你五杀吧，艾勒克。哇！哎，哥们，哪个好恶心啊？哪个人在笑得这么开心啊？能笑出这种声音的、啊哎？好，恭喜 BDG 挺进下一轮，并且成功拿到复活甲。他们是有一身复活甲了，现在 BDG 成功挺进四强，并且手拿复活甲。恭喜 BDG 今天一个半小时通关微博记。其实我觉得最关键还是上路那一勾吧，就上路勾小法师那一勾，那一勾没有勾中，其实是把微博记五个人的心理防线已经勾没了。如果我在场上打那一勾没勾中的话，我的心理压力会非常大。如果旁边坐的还是小母鸡，你已经退了，你已经退了。如果旁边坐的还是小母鸡的话，相信我，他的屎会被我喷出来。如果旁边坐的是小母鸡，你相信我，他的屁但凡没被我喷出来，你喷我。